嗨，各位爱唱歌的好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岳云老师。今天我们要介绍给大家的这首歌呢，是江蕙小姐演唱的《月落》。这首歌作词作曲都是林九灯先生。林九灯先生是一位歌仔戏的演员啊。那我们从他写的歌词呢，可以看得出来啊，这个唱歌哈，唱歌戏呢哈，拢是足文雅的哈，拢有曲调对不哈？所以你看伊写的歌词哈，拢足文雅。当时呢，这首歌哈嘛是咱的古诗啦哈，枫桥夜泊啦哈这头前呢前段呢都是你看月落乌啼霜满天，江风喜会对愁眠，有没有就是这个枫桥夜泊的这个歌，这个诗，然后诗句，然后后面呢咱小等下再来调给大家介绍来，咱先来唱头前这段啦。头前这段呢我那个也节奏呢虽然嘛是有啦咱就看这首歌是四大调嘛4拍子，就是1个小节有4拍也那个速度呢是80，但是呢前段头前这段呢因为是独唱的音乐也很低很音乐量很低，然后呢也速度也嘛会较慢所以咱就讲自由派啦无像80这么慢后边呢后边就开始你就是爱把节奏去拍几了，对着节奏去唱来，咱看头前来我看一下第一个音我给他降了一个 key 那咪嗦啦嗦嗦啦瑞嗦啦嗦咪咪2 3咪嗦啦嗦嗦啦瑞嗦啦嗦咪咪，咱唱歌词月落乌啼霜满天，啦啦哆瑞咪嗦哆瑞哆嗦啦2 3 4 1 2来，啦啦哆瑞2 3瑞咪嗦哆瑞哆嗦啦2 3 4 1 2来，我们唱江风喜会对愁眠，到了后面呢才收眠不要眠我要这样不好发音所以眠可以晚一点再把尾音收起来来，我们把2句呢连起来唱1 2 3月落乌啼霜满天，江风喜会对愁眠，瑞咪2 3 4啦咪瑞哆啦咪瑞啦咪瑞咪啦嗦啦2 3咪嗦啦嗦咪瑞咪2，再一次啦咪瑞咪啦嗦啦2 3咪嗦啦嗦咪瑞咪2 3，魂点龙烟请爱唱这个装饰音而且咱讲伊华音嘛会使啦，魂点龙烟
云沉龙烟，凄凉味。哎，这里漏了一个字，是一个凉快的凉，凄凉味啦，凄凉味，凄凉味。2、3，云沉龙烟，凄凉味。夜半虫声打西边，夜半虫声打西边。呀瑞咪啊，夜半虫声，哎，要收尾音啊哦吼，来继续。我们从这里云沉龙烟啊，然后接下去唱秋凉小雪的歌谱哈，来云沉龙烟，凄凉味，夜半虫声打西边，秋凉瑞咪瑞哆啦哆瑞，嗦咪瑞咪。瑞哆啦哆瑞，嗦咪瑞咪，秋。哦，这里有2个滑音哦，秋凉小雪，这个色呢哈，跟这个青色、黑色、白色的色呢共音啦哈，琴瑟和鸣有没有？我们说琴瑟和鸣有没有？国语啊，琴瑟和鸣，这个是色的哈，秋凉小雪，风微微。秋凉小雪，风微微。秋凉小雪，风微微。瑞咪西西，嗦咪嗦啦。瑞咪西西，嗦咪嗦啦。杯酒浓接。水归暝，杯酒浓接，水归暝。啦啦瑞咪，啦嗦啦2、3，啦啦瑞咪，啦嗦啦2、3。乌夜流星对明月。乌夜流星对明月，乌夜流星对明月，乌夜流星对明月。哎，这都有装饰音哦。如果有行有余力，请要把它唱出来哈。来，继续，咪啦哆啦，嗦咪瑞咪，咪啦哆啦，嗦咪瑞咪。旁背经过月，哎，哆啦啊，旁背经过，哎，要收尾音 A。旁背经过莫相提，旁背经过莫相提。瑞咪瑞哆啦哆瑞，嗦咪瑞瑞咪，瑞咪瑞哆啦哆瑞，嗦咪瑞瑞咪。珍惜今夜。珍惜今夜诉情话，珍惜今夜诉情话。今夜啊是闭口音，请要注意。珍惜今夜诉情话，咪哆西啦西啦嗦啦嗦咪啦。咪哆西啦西啦嗦啦嗦咪啦，把酒潇洒干一杯，把酒潇洒干一杯。唱到这里，我们看到2条线，对，主歌就唱完了。接下去短短的这个叫副歌了哈。来，我们把主歌连起来，来，我们从云沉龙烟这里来，1、2、3，云沉龙烟凄凉味，
夜半窗声大溪边，秋凉萧瑟风微微，杯酒浓情醉归暝，乌夜流星对明月，捧杯敬月莫相提，珍惜今夜诉情话，把酒潇洒干一杯。好，接下去副歌我们来看，来。哆西拉嗦咪嗦拉，哆西拉嗦拉，再一次来，哆西拉嗦咪嗦拉，哆西拉嗦拉，梦啊梦啊梦相会，莫讲伤心话，梦啊梦啊梦相会，莫讲伤心话。哆西拉嗦咪嗦拉，哆哆瑞拉西，哆西拉嗦咪嗦拉，哆哆瑞拉西，等啊等啊等你飞，等甲孤雁飞，等啊等啊等你飞，等甲孤雁飞，停西拉嗦咪嗦咪拉，西拉嗦咪嗦咪拉。我们唱第一次的时候呢，要唱这边，这边有写什么？高帽子一，高帽子二，有没有啊？第一次、第二次都要唱这一句哈。月落乌啼霜满天哈，月落啼霜满天，一二三四，然后间奏五小节，一二三四，二二三四，三二三四，四二三四，一二三。云điểm，云điểm那叫你识到嘛？拄只只不是唱云điểm对，所以又回到前面了，对不对哈？这个，所以刚刚第一遍呢，唱到这里哈，等甲孤雁飞，月落乌啼霜满天，要唱这里高帽子一啊，高帽子一啊，霜满天，然后间奏五小节，又继续高帽子一，停停停，云điểm啊，就唱第二次，云điểm long hen。凄凉味，夜半窗声大溪边，秋凉萧瑟风微微，杯酒浓情醉归暝，乌夜流星对明月，捧杯敬月莫相提，珍惜今夜诉情话，把酒潇洒干一杯。梦啊梦啊梦相会，莫讲伤心话，等啊等啊等你飞，等甲孤雁飞。第二也是唱这里哦，月落啼霜满，霜满啊，然后呢，这边第二也是唱这里，对不对？那我们唱第二次的时候呢，这里的是二啊，还有。这里就没二的，对，所以第二次虽然也是唱这一句，但是轻跳这里天哈，月落啼霜满天，二三四停啊，到这里呢，我们看到一个符号就是斜扭啊，斜扭怎么办呢？到那个看到一个符号是扩大啊，扩大呢？扩大有一个特性就是往前去找扩大，所以我们唱第二次。等啊等啊等你飞，等甲孤雁飞，月落啼霜满天，二三四，
扣打在哪里？在这里哈，马上又接副歌就对了啊。梦啊梦啊梦相会，莫讲伤心话。等啊等啊等你飞，等甲孤雁飞。唱到这咧，搁看到一个另外一个符号呢 ，S 啊，这个我们叫它蛇钮。看到蛇钮哦，蛇钮也有特性，不过跟乌龟呢相反，乌龟要往前找，蛇钮请往后面找，在哪里？所以第三次，哎呀，这个第三次在这里有没有？等甲孤雁飞，停，月落天送满天，爽啊！这样子这首歌就唱完了哈。好，我们现在啊。第一遍唱完了哈，第一遍我们从这边啊，然后唱接到这里，然后再来5、4、3、2、1哈，来，我梦啊梦啊，这是第一遍哦，梦啊梦啊梦相会，莫讲伤心话，等啊等啊等你飞，等甲孤雁飞，月落天送满天。间奏无小节，1、2、3、4，2、2、3、4，3、2、3、4，4、2、3、4，5、2、3、4，拉咪瑞混点龙烟。凄凉味，夜半窗声打死边，秋凉萧瑟风微微，杯酒浓情醉归暝，乌夜流星对明月。澎湃经过，莫相提，珍惜今夜诉情话，把酒潇洒干一杯，梦啊梦啊梦相会，莫讲伤心话，等啊等啊等你飞，等甲孤雁飞，月落天送满天。到这里看到乌龟有没有？往前面再唱。梦啊梦啊梦相会，莫讲伤心话，等啊等啊等你飞，等甲孤雁飞，这是月落天送满天。这里看到蛇钮啊，要到去看第三次要找蛇钮啊，这样子呢，这首歌呢2遍半。就给大家介绍完毕哈，这首歌有很多这种附点的，然后这个闭口的哈，这个尾音，请务必要注意哈。至于这个装饰音呢哈，行有余力，一定要把它唱出来哈。月落啊，手拉有没有啊？哦天送满天。江风啊，喜花对秋眠。好，那接下来去间奏，间奏完就唱主歌就对了哈。好，今天这首江辉的《月落》就给大家介绍到这边啊，欢迎大家哈，如果喜欢岳云爱唱歌的频道呢，请到 YouTube 频道来订阅、按赞，并用力的帮我们分享给爱唱歌的好朋友们。我们下次再见，拜拜。